船尾气，那竟是一头酷似恐龙的生物。这里是说它真的像恐龙，而不是骂它丑。人们根据它的牙比较大的特征，开始叫它大牙。大牙说：“我来地球只办3件事：吞食，吞食，还是他妈的吞食。我们的母舰很快就要过来，然后把整个地球吞食殆尽。”说着还当场给大家表演了一个大炫活人。完事儿还很贴心的把这人的衣服完好无损的吐出来还给家属。家属纷纷表示：“我从未见过如此灵巧的舌头，比那些臭男人的手都溜。”周围的人们还很惊讶的问：“您怎么拿起来就吃啊？”可见这个人还是个颠勺的厨师。大牙告诉众人：“你们尝起来非常欧一喜，所以当俺们飞船吞噬地球资源的时候，你们这群小瘦猴子会被带到母舰上饲养，不用工作，安排对象，管吃管住，还管健康，快快乐乐活过60，健健康康出栏上市。”哎呦我去，大牙是懂资本主义的。你们要是喜欢吃80岁的，那咱们打工人个个都要给外星太君带